来，快点，我们还是赶快要把握时间。好，跑完步要赶快喘口气，收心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们还有那个另外一场马拉松要跑啊，这一场马拉松的跑道呢，上面写了2个字，叫做物理，可以吗？弃权。弃权。怎么变弃权呢？自由参加，我有才问题。自在参加，是不是？自在参加。好了，来，我们确定一下我们上到什么地方。我们位能讲完了吗？讲完了哈。那个热有没有讲？还没有。来，这地方赶快。来，请翻111页最下面。来，这地方我只简单的提一下，来，赶快。好了，来，赶快喽。好了，现在在录影呢，你们这样叽叽喳喳的，等一下被人家看到，不好意思啊。这样才乖，好不好？来，看一下，看一下。来，赶快哦！我要赶快进入到7之2了。这地方我很快的做一个说明，因为这个热这个东西呢，其实国中就学过，而且我们在第2章，请你翻到第几页？我没记错的话是第14页。来，第14页这个地方有一个课外补充，这个地方我是之前上第2章的时候就叫你们一定要回去好好做一个复习。好，这一定是热学的一个部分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讲义的部分。他说热能是什么呢？来，请你看到热能那行哦。所谓的热能呢，就是分子。分子它怎么样呢？它在运动。哦，它的运动的情况，我们可以用呢一种所谓的热能来描述。所以热能呢，它也是一种能量的形式。好，这个热能在111页下面的那个部分。好，然后这地方我们大概有几个重点要来提一下。第一个就是温标。来，赶快哦，我们要赶快赶一下进度了。来，温标这东西还记得什么叫温标吗？你学过几种温标？温标就是来干嘛？来描述我现在的一个冷热的温度的一个情况，对不对？好，比如说我们台湾呢，我们亚洲地区习惯用的是什么？摄氏叫度 C， 对不对？这叫摄氏。还学过什么？华氏叫什么？度什么？还有什么呢？白氏。哦，好冷哦，这种烂梗你还会讲？还有一个好不好？一个叫克氏的，叫 K， 应该有印象吧？国中有没有教过？应该有。哦，还是那种古代的女生不都没有名字吗？都只能叫什么陈氏、林氏。啊，如果你看一些古代的那种民间剧场的话，会看到这种类似的东西。来，这地方，来，赶快！你这一部剧，期末你会很难过哦。哦，你不要以为你一定会过呢，基本上很公平，你考几分就是几分啊。你应该会过，就会过，老师也不会弄你啊。你分数不够的人，你要自己想办法哦。哦。来，我们赶快把这地方看完。来，摄氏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如果我们探讨呢一个特殊的位置，一个叫做，来，很快哦，我们赶快进入状况，一般都已经进入状况。我跟你讲，你越能够掌握自己的情绪，能够做一个瞬间的切换，在什么时候呢？哦，把什么角色扮演好，你就是一个成功的人。哦，不然你永远呢就会输人家很多牌，知道吗？来，很快。首先第一个我们要认识的是，我们以水这东西来讨论，因为水它的性质呢，它非常的固定，它是一种纯物质，而且它也跟我们息息相关。
所以我们知道我们以水来做一个讨论。如果是水的沸点的话呢，请问你它是几度？所以我这地方就是100 C。那如果是它要从冰块融化成水的熔点呢？是不是这样子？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个是我们知道这个叫做我们摄氏温标的一个 range， 一个沸点跟熔点之间的一个 range。那如果是华氏呢？歪了，不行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华氏。哎，请问你华氏的，如果以华氏温标来量测水的沸点的话呢，它量出来应该是多少个度 F 啊？212，对不对？问题是我要画在哪里？我应该画在这个地方还是这个地方？是100度 C 上面一点吗？应该要怎么样？应该在同一个位置、同一个高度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这样偷偷画一个虚线，好不好？让你知道它在同一个位置上面。这个地方叫做212个度 F。那如果是冰块融化成水熔点是多少个度 F 呢？32个度 F。好，那克氏温标呢？来，克氏温标一样，水的沸点呢，我们把它定做多少？这个知不知道？这地方我们定做373，单位叫做 K。好，来，下面这地方呢，如果是水的，如果是冰块的熔点的话，我们定做多少？273 K。这个很明显的，你们好像不太熟悉这个东西。可是其实这3个温标，包含克氏温标呢，基本上是国中就应该学过的东西。如果你没有学过的话，那可能就是你们理化老师欠你的。那你回去可以找他要。没关系啊，他欠你的我就替他还了，好不好？来，欠钱可能就没有办法了，欠钱你可能要找他。他欠你没教你的，我会教给你，好不好？这样已经。他欠你麦当劳，那你下次回去母校的时候就可以去找他要了哦，好不好？还是你母校在哪里？士林，那很近啊，可以回去找他，好不好？来，很快看这地方。来，问题是，还记不记得以前学过一些温标之间的转换，对不对？我们通常都以谁为基准？我们都以摄氏为基准。比如说，我现在假设现在的气温大约是20度左右，我想知道20度 C 转换成华氏会是几度，转换成克氏又会是几度？这个转换你还记得吗？没有声音了，怎么就没有声音了？记得吗？那是要怎么换呢？就那样换哦，跟你想的一样，对不对？对，太优秀了。来，好了，我们先把那个结果先写下来，好不好？第一个，度 C 度 F。来，有一个公式，我先写给你，看你还记不记得？来 ，T 度 F 会等于 T。来，这个关系式你们有没有印象？有印象，对不对？这个大部分人可能都有记，但是你知不知道这是怎么来的？你知道这是怎么来的？很多人会这个公式，可是你可能不知道怎么来的。如果你不知道这怎么来的话，你遇到一个情况你会出包，就是呢，如果今天考你的是自定温标嘞，自制温标嘞，那你是不是就要自己去做推导，才能够知道它们的关系？对不对？所以这地方老师呢，很快的做一个这样的一个推导，推导也是给你看。国中老师应该也有推过了，正常来讲应该也会教你们推。不过大部分的人呢，可能会因为怕你们听不懂就放弃了这个想法，就直接跟你们讲公式。不过我稍微讲一下，好不好？那要怎么做一个转换呢？很简单，我现在是要把度
度 C 换成度 F， 也就是说，我现在假设这个地方有某一个温度，叫做 T 度 C。我想要知道的是，它对应过来到华氏这边的一个刻度的时候呢，这边会是多少个度 F？OK， 好，那这个推导过程呢，其实很简单，我们要先建立一些观念，好，来赶快进入状况哦，好，老师给你一点时间缓冲，来赶快进入状况，好，这地方要听一下哦，好不好？特别是自然组的，这以后你会常常在推啊。来，首先我问你一件事情，你有没有发现，其实啊，从我们的熔点到我们的沸点的这一段的长度，不管是什么温标，这个长度是不是都一样？对不对？但是不同的是呢，我们的摄氏把这段长度啊切割成几小格，0度在100度，当然就100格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它切化出来大概是这样，我画一个示例就好，因为我可能就画100格。大家这样，你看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00这样子。好，它的格子大概是这样子。OK， 那我说这每一格呢，叫做格西，代表是度西的一个格子的一个大小宽度，了解吗 ？OK， 好，但是你看华氏这边，在这一段长度里面，它切割成几格？32到212是总共切割成180格，相同的距离被切成180格，它一定会变得比较细还是比较宽？是那边比较细，对不对？画起来大概是这样子，你看啊、哦，你看变很密集。哦，你可能后面可能看不太清楚，不过你大概知道我们在干什么，可以吗？然后这每一格呢，我就叫格 F， 可以吗？好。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透过一个数学的关系来得到度 C 跟度 F 之间的一个数值的转换。来，既然你接受了哦，它们的长度概念是一样的一个关系，那我问你一件事情哦，哎，你看大家的这一段整段长段的，是不是都一样？是不是都一样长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再问你，请问你这一段的长度是不是两边都一样？是不是？对吗？那我说这一段叫做 LC1， 这一段叫做 LC2， 这里叫做 LF1， 这里叫做 LF2。好，那我们先不要管那么多。我们数学都不错，对不对？那你至少告诉我一件事情，我现在要符合一个关系，是什么关系式呢？请看，我说啊，我们摄氏的那个位置啊，我拉一个分式，我把 LC1 摆下面 ，LC2 摆上面，这个东西的比值呢，你觉得会不会跟L 的 F1 摆下面，让 LF2 摆上面，这两个的比值你觉得要不要一样？要不要一样？当然要嘛，因为根本是一模一样的东西啊。这个等式第一个你要先接受，可以接受吗？可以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是不是呢？再透过我们已知的数据，把这些长度给表现出来，你就可以得到你要的东西了。来，请问你一件事情。LC1 绿色这一大段在摄氏这边而言，这段长度我要怎么表现？我可不可以透过呢 ？LC1 其实就是几个格子 C 所累加起来的。这一段会有几个格子 C？ 100个嘛，所以它等于100，好不好？接受。那再来 LC2 呢？这里会有几个格子 C？ 还100。这里呢100，50，你哪一颗眼睛告诉你那里是50啊？来，你要来，我问你，很简单，这里是0度，我问你，如果这里是38度的话，这里是几个？50度这边是几个 ？T 度 C 就是几个 ？T 度 C 就是几个 ？T 度 C 格啊。
来注意听，注意听。其实你们刚刚的回答还不够仔细哦，再一次。如果这里是38度 C 的话 ，L2 是几个？你应该回答38减0，懂我意思吗？因为你要知道你的基准点在哪里，懂不懂？所以这地方你要这样写，会最精准。懂不懂？哎，你不要发呆，这你要写呢，你不要发呆呢。哦，所以这样子是不是把它写出来了？好，同样的道理，我们再来看华氏这边，赶快把握时间，时间不够。你看，如果是 LF2 的话，请问你它是有几个格 F 所累加起来的呢？212到312总共几格？对，所以你这边应该其实哈，精准一点应该要写212。这地方你听一次好不好？我相信以前国中的时候呢，老师可能也不是这样教的，因为很少人会这样写。212减掉32，但是这样写是最仔细的，好，拜托听一下。然后呢 ，LF2， 来这地方会是几个格子 F？ 是应该是 T2F 减多少？32。这个可以接受吗？好，再慢一点，再慢一点。你看，如果现在这边的 TF 呢显示出来的话是52度 F 的话，这 LF2 是几个格？是不是就20个？听懂我在讲什么吗？因为你现在的基准是32哦，你比32多出多少格？多1格，是不是就是33度 F？ 多2格，是不是就是34度 F？ 就像我们看温度计一样，你懂我意思吗 ？OK， 所以现在如果这边是 T 度 F 的话呢，中间的格子数就是什么 ？T 度 F 减掉32个 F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4段长度都表示出来之后，就把那些数据放到这个等式来，你就会发现呢，原来一切都是这样子来的。我把等式搭好，来，请看 LC1 下面把 LC1 它写的叫100个格子 C。LF1 是多少？我把同样颜色写好，212减32个格 F。上面呢 ，LC2 是应该写成，来这地方你一定要这样写，你不要偷懒哦。T 度 C 减1个格 C。LF2 呢 ，T 度 F 减32个 F。好，那现在我问你一件事情，用你们可爱的眼睛告诉我啊，一个分式上面跟下面都有东西，可不可以约掉？这边上面有，下面有，可不可以约掉？然后呢，接着我们再干嘛？来，小心哦，来看好哦。212减32其实就是多少？180，可以吗？左边分母有100，右边分母有180，我会同除以20。我可以同约20，可以吧？基本数学计算能力，这边剩下5，这边剩下9 ，OK。然后接着再干嘛？交叉相乘，可以吗？9乘以这边，5乘以这边，然后会相等，这个可以吧？哦，再整理一下，9乘以什么呢 ？T 度 C 减0，那我们现在把它拉出来写了，就是直接写什么 T 度 C 就好了，会等于什么？5倍的5乘以 T 度 F 减32。好，我们再把它呢一项做整理，你发现我们把 TF 丢到等号的一边，其他东西全部丢到另外一边去，所以呢 T 度 F 就会等于你看5除过来，是不是9/5 T 度 C？ 再把减32丢过去，变成加32。啊，我这个地方写错了，这边是 C 才对。我是不是就把我们的公式呢给推导证明出来？可以吧？好，社会组的做参考就好，自然组的你一定要会，可以吗？好，那基本上呢，如果是国中上过我课的话，其实国中就会了，好不好？无所谓，参考一下。那一样的道理，你的课式也是一样去做，这样去做一个推导去找关系。那你一样可以去有一个指示温标，也可以去做出类似的一个推导，好不好？好，那这地方我们把它整理一下。
社会组你只要会一件事情就好了，这个背下来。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设式跟客式。来注意 ，TK 会等于 T 度 C 加273。这是第二个你要会的，社会组这两个你要背，你不会推导没关系，但你要记下来，好不好？好，这个是温标的部分，来赶快。第二个我们要接着赶快看叫做比热。来，比热国中有没有学过？有，谁可以告诉我比热的定义叫做什么？你看，这样就是标准的，不是错误答案，标准的国中生答案，就是不够完整。你高中生一定要回答很精准，一点瑕疵都不能有。来，比热的定义，好，我不要这样问好了。比热的单位是什么？比热的单位，谁可以告诉我？比热的单位怎么写？因为定义其实怎么样，讲义上面都有写嘛，那一句话大家照着念都会。那比热的单位你会不会？如果你可以把比热的单位很精准的呈现出来的话，代表你对比热的定义完全的了若指掌。还是你从国中到现在，你根本压根的就没搞清楚比热的单位是什么？哦，你看比热的单位，讲义上面你看比较可能也看不出个所以然来了。哦，来比热的单位，我写给你看。来，先讲它的符号 S 嘛，单位叫做什么？这样子，这个对你们而言呢，可能是比较不习惯的一个单位，因为我们最多啊，大部分就是一个分式，然后下面摆一个东西，上面摆一个东西，对不对？可是现在分母摆了几个什么？摆了一个 G， 摆了一个度 C， 这个 G 就是公克的意思，度 C 就是上升一度 C 的意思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按照我从开学就跟你们建立起来的一个单位念法的话，这个单位要怎么念？不，每次都只有你在回答啊，其他人都没回答啊，还是老师 what？ 来，再训练一下，好不好？没办法嘛，国中不是我教的哦。来，怎么念？我说过，看到分式的单位一定由下往上念，哦，并且呢，偷偷加一个字，什么字？哎，有人有印象了，美。下面加个美，上面加什么？多少 ？OK， 再念一次，我跟你们念一次。来，所以比热的一个单位怎么念呢？美。一克，你就想一克什么？物质上升或下降1度 C 所需要多少的热量？我这样是不是就把比热的定义念完了？你听懂我意思没有？所以学习理化，我跟你讲，学习物理、学习化学，甚至是数学。这个概念都非常的重要，因为你们每次学习呢，就是把单位全部都丢到另外一边去，当做没看到，所以呢，你的连结就会中断。但其实上，如果你有把单位学好的话，你的定义跟性质已经牢牢的绑在你的脑海里面。哦，我跟你讲，你以为这个是我什么时候学的？这是我国中的时候学的。你说老师，你有念大学啊，你有念研究所啊？拜托大学谁理你啊？没有人教你这个好不好？哦，所以呢，你用对方法。懂得记忆，哦，你就可以记一辈子，懂不懂？学习是要方法的，不是要智商的。大家智商都差不多啦，我没有比你聪明多少啦，说不定你们还有人比我聪明，哦，对不对？你们每一个人脸上都写着我最聪明的那种脸，好不好？所以老大跟你讲，单位真的非常重要，特别是自然组，哦，你要练自然组，单位不搞清楚，你会崩溃哦，因为太多相似的东西了。好，比热精神知道之后，来讲义划线，定义画起来。来，比热那一句定义念一次。使1公克怎么样？温度变化1度 C。都死了是不是啊？好，算了，随便啊，不念就算了，无所谓哈。你不要，你没分是你的事啊。没分啊，单位啊。
单位它写的是用中文字写，请你把它的代号式也在旁边写一遍。好的，非常好啊。好，接着呢，我们还要认识一个公式。你整个国中，基本上你整个国中呢，整个热学你只学过一个公式。当然这分标不算了。我说你整个热学里面你只学过一个公式，什么公式你还记得？有一个什么 H 等于什么？啊？你们都怎么记的？你们是 M S 反正你们有记下来就好了啦。有一些教法现在要录也不方便教，所以你们有记下来就好了。有人有兴趣特殊技法的话，在私底下来找我。但是来，请问你，重点来了，看黑板，这公式哪里有问题？这个公式哪里有问题？来，有人说咯，这地方要小心。我跟你讲，这地方很多人以前在学的时候都没有学好，甚至有一些老师可能也没有注意到，你这个地方其实要加一个 data H。可是不仅是有时候可能没注意到，有些书上写这个公式的时候也没有写这个 data， 也没有写这个三角形，但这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错误。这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错误。为什么呢？如果你对热学还有一些印象的话，我问你一件事情，请问你我有多少卡的热量？我个人有多少卡？1万多卡。来，注意 ，I don't know， 我没有办法知道一个物质它拥有多少能量，我只能知道说，它从一个状态变到另外一个状态的时候，它需要吸收多少热量，或者是放出多少热量，我只能知道它这个中间的差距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所以你国中如果有学好的话，这观念你应该还有一点观念，好不好？所以这地方加一个 data 其实非常重要的。所以这公式你们以前常见，那怎么算呢？这地方要特别小心提醒一下。你在算这个东西的时候呢，你算出来的能量一定是卡。你在这个地方使用的单位质量一定要用公克，温度一定要度 C。所以你也会发现，如果你知道公式有记的话，你比热的单位是不是也就理所当然的可以回归过来，好不好？所以你看，所有东西全部都绑在一起。你看，因为现在我这地方要拉一个比热的单位，你就想这个地方要塞什么东西，我这个等号才会成立，是不是就要塞有一个下面有刻度 C， 上面有卡的，这样所有东西乘在一起，等号是才会变成左边那样，懂吗？所以这地方这公式就这样介绍，好不好？好，那然而这个地方还要特别再提醒一下，比如说到第2章，来翻到第2章的第14页。这边是不是有一个中间贴有一个温度跟加热时间的一个关系图？这个图你们相信不陌生，国中生热学是不是算了一堆这种题目，对不对？这就是水的什么？一个3项变化的一个示意。首先呢，我们知道它斜的部分呢，是不是就是冰块、水跟水蒸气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水平的部分是在干嘛？相变，有没有听过？从固态变成液态。这种相位是有相变的改变，从固相变到异相，可以吗？然后在这个过程之中来问一下，冰块的融化热是多少？有没有印象？0、4。国中没有教过这个吗？应该有。比如说为什么要学这东西？你自己看。冰块融化成水的过程，温度会不会上升或下降？都在维持在几度？0度。那我问你，假设我有一块10公克的冰块，我希望它呢从0度 C 的冰块完全融化成0度 C 的水，我要给它热量，对不对？那我要给它多少热量？算啊，大公式。算。你看这有一个结果要记了，好不好？这你记一下。写在这里。来，我说
融。哦，自己要看得懂，就是冰的融化热的意思。来，再一次，请问绿色这个单位怎么念？绿色这个单位下面是 G， 上面是卡，怎么念？代表我1公克的冰块需要80卡的热量才能完全融化成水，可以吗？哦，所以要知道这个数据要记。你看还在发呆，快写下来！都不会还不写？好，还没完。那请问你啊，我100度C 的水，可不可以变成100度C 的水蒸气？请问你这个过程它是吸热还是放热？吸热吧，对不对？那要吸多少热呢？每1公克100度C 的水，要变成100度C 的水蒸气，需要吸多少热？这叫做水的气化热。请问你每1公克的水，它需要多少卡才可以？每1公克100度C 的水，要听好我的叙述哦。每1公克100度C 的水，要吸收多少热量才可以变成水蒸气？这个数据有没有印象？没有，非常好，很诚实，没关系。我以前能欠你的，我帮他还540，哎呀，好不好？好，这个应该学过啊，不然你以前这个图怎么计算？没有这种没有表算，不可能，国中理化名就有。自动跳过去。因为你们都一堆人都免试嘛，对不对？免试也不用考啊，这是回题了嘛，对不对？这边这免试问题很大啊。哎，好了，赶快写一写了，不然怎么办？还有多少时间？来注意，快点。所以基本上呢，热学热量这部分我们都讲完。来注意，7之一呢后面还有所谓的光能、电能、磁能、化学跟核能呢。来，我们很快的看一下。来，很快，我现在把7之一收掉了哦，快点。来，光能呢，比如说有没有听过的东西叫做太阳能热水器？有，对不对？我是不是就是把太阳的一个光能呢，再转化成我可以用的电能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得到这些光，它其实都是具有能量的，否则你为什么会觉得热呢？你懂吗？为什么你晒太阳会觉得热？因为它一直把能量干嘛灌到你身体里面嘛，懂不懂？哦，好，在电能呢，那当然就是我们平常看得到的。哦，为什么电灯会亮？为什么你的手机可以接电话、可以上网？哦，都是一个电能的呈现，让它的一个里面的电子元件呢能够正常的运作。好，翻过来112页的磁能，这个地方你打一个星号，因为磁能对你们来讲是比较抽象的。哦，来，磁能是什么东西呢？来，磁铁有没有玩过？来，你有没有想过一件事情？磁铁跟磁铁之间是会吸引跟排斥。你觉得这中间有没有能量的存在？是不是有一个能量存在也很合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这方面的能量我就把它叫做磁能。好，你只要大概知道一下就好。哦，因为这个东西在高中是比较没有被讨论的，知道吗？好，来到这个化学能呢就比较有意思了。比如说，国中理化就学过，其实所谓的电池啊，我们一般的那种干电池，它里面是不是有很多的一个化学物质？它里面在做什么反应？热量反应。核分裂，你的电池有这么厉害？什么化什么元？氧化还原。啊，终于有人讲出一个好听、中听的答案了。还核分裂，因为核分裂是核能发电厂，一个小电池在核分裂，立马帮忙。如果你可以，我知道了，你是不是钢铁人看太多了 ？Tony Stark。一点的小型的核子吧，谢谢。哦，等你做得出来的时候呢，我一定拜你为师。啊，太强！赶快讲完。电池里面，电
电池里面其实在做一个什么反应？氧化还原反应。你氧化还原有学好就知道，氧化还原的过程必定伴随着电荷的转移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我们的一个电量哦就因此而生。OK， 好，所以我们的化学能就是说，我们透过一些化学物质的一个化学反应来产生出一个能量，这是所谓的化学能，可以吗？比如说，为什么我们可以活着？为什么我们吃进去的东西可以让我们维持生命？我们在产生能量。我们做什么作用会产生能量？运动。呼吸作用。细胞里面哪一个东西叫做什么能量工厂之称？粒线体。叶绿体，你植物哦。就算是植物，也不是叶绿体啊。植物也有粒线体啊。叶绿体只是在做光合作用，光合作用是产生那个什么？产生那个葡萄糖啊，它是用那个葡萄糖再去呼吸啊。植物也会行呼吸作用，不是吗？哎，我生物好像还不错哦。没有，只会这个了，再多就不会了，再多就不会了，这基本的我会。啊，不要这样，我跟沈老师很好，不要这样，小多了解。来注意，7之1结束了，第3节课我们节课，我要进入7之2。啊，我会把7之2跟7之3今天结束掉。对，第3节还有一节课。所以赶快哦，赶快看一下7之2、7之3。好，继续。现在在说吧。我也是啊，招哎，好，多少？